你为着听来到这个世间，你带有阮平安，带有阮喜乐，也带有阮上较无愿望。主啊，人若无愿望，才有法度面对环境艰难、困苦甲流目屎。人若无愿望，哪有法度会愿意对黑暗中来脱出进入你所想赐阮应允的福气？主，你是光来到阮的中间，感谢你用你的光，互阮得到愿望，欢迎欢喜就混在你面前，做伙来领受你给我的祝福。但恳求你的神伫阮的中间，帮助阮看见你的光，入伫你的光，愿你光照阮。愿祈祷恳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马太福音10章第1节到第8节，11章第5节，伊安尼讲：耶稣就叫伊12个学生来，互因有压制邪神的权，来赶着因，说伊靠逐样的镜头，逐样的病痛。12使徒的名就是这个，头一个西门叫做彼得，甲伊的兄弟安德烈；西庇太的囝雅各，甲伊的兄弟约翰；腓力甲巴多罗马；多马甲犹局的马太；阿非的囝雅各甲达太；加拿尼的西门甲加略人犹大，就是卖耶稣的。耶稣找这12人。煞凡有因讲，外邦的路无得行，撒玛利亚人的城无得入，较好就去上近以色列家失落羊，行时就传讲天国近啦。医好有病的，互死的搁活，互歹过的清气，赶鬼。恁白白得到，就白白互人，就是青面的看见，白脚的袂行，歹过的得到清气，臭面人的听见，死的人搁活，丧凶的人得到听福音。注意讲，恁着去，互人听见福音。恁信耶稣吗？恁是信伊的人吗？当耶稣军队伊的人安尼问的时，耶稣是爱遮的所有军队伊的人清楚，恁是真正信我吗？还是为着三顿饱来信？还是为着恁家己的欲望来信？还是因为恁家己的欢喜来信？恁信我，就爱真心，信我所要传互恁。耶稣讲，信我的人，就举你的十字架来跟对我。你若要信我，就举你的十字架。十字架是啥物？你的十字架是啥物？跟耶稣讲，你若要信，甲十字架究竟是啥物？耶稣甲伊学生讲，恁着去安怎医好有病的，互死的搁活，歹过的得到清气，赶鬼，互恁所白白得到，也白白互人。所信的，就是恁较有信，恁无论有病，无论犯鬼的，无论伫黑暗中的。无论是失落的，无论是欠过的，无论是病痛，你敢有信耶稣要医治恁，互恁得到白白稳定吗？恁若有信，就举恁的十字架，就恁所有一切带到主的面前，主讲伊要互恁的十字架，成做恁阳光的记号，互恁的十字架看是派恁家己的担当。总是伫你的担当背后有主国外的活命，有伊十字架顶的宝贵，有伊十字架顶的权柄，要互咱的十字架
诚做咱的荣耀。恁信吗？也恁的实力来军对主。当恁真是将恁家己摆咧伫主的面前，当恁真是将恁家己的心拍开向主来求救的时，主伊的光就要入伫你的内面。主伊所赏赐互咱的愿望要充满伫你的心。当你互主摸着的时阵，你就会感动，你会流目屎，你会喊我甲主讲，这就是我。对人我暗藏，对人我白插，对人我戴面具，惊人看见，知影我家己的软弱，总是主你，我全然坦白伫你面前，这就是我。嘛是我家己看见知影我，也是我对你的目睭所看见，原来我是即款软弱的人，原来我是即款垃圾的人，原来我有遮侪误会伫我的心内。主啊，求你来帮助我，互你的光充满伫我的心内。搁一摆，因为你的实力价，除去我的垃圾甲误会，除去我的见笑，除去我的自尊，互我全然因为你，伊着新的活命，新的开朗。前个我要成做我的过去，即摆我要掠我过去的见笑做我通夸口的。因为前我靠家己的黑暗，总是即摆我靠主活出平安、喜乐、充满自信，也充满见证的生活。主讲你来，掠你的实力价，军对我。兄弟姊妹，当你愿意将你的问题坦然摆咧伫主的面前的时阵，你才有法度成做真正是军对主的。真正我都真实来面对你家己的，看囝，毋是为着要知影家己生做啥物款，看囝是要知影家己到底倒位有垃圾，倒位洗无清气，爱甲洗互清气，毋是早就好，洗起来清气才是照囝的功德。信主毋是咱最后的目的。主讲你若信我，你爱得到对我所赏赐互你的活命，这才是目的。当你信的时，检查恁有软弱，检查恁会滑倒，检查恁会野生，检查恁会感觉家甲足痛苦的，面对家己有真大的挑战。主讲你着仰望我。当你仰望我的时，我就会将迄个愿望的疼，搁一摆充满伫你的心，甲你讲，毋免惊，只要信，毋免惊，毋免惊别人安怎看，毋免惊别人安怎讲，毋免惊家己要安怎面对遮个人，只有你放下你家己的一切，放下你家己的一切，你就要互主来得到。你也要活靠主，活出主所应允互咱的生命。主的死是为着咱死，甲咱讲，咱嘛会当互咱家己的过去，你感觉无好的，共款甲伊同定死伫十字架顶。主的话就是咧甲咱提醒，咱也要缀伊共搁活，因为咱是信伊的，咱是信伊的。伊知影为着咱信伊的人搁活。也要互信伊的人真正亲像伊搁活。兄弟姊妹，咱一遮就是搁一摆见证咱搁活的生命，互咱的生命甲主同顶死，也同搁活，互咱的生命搁一摆受实力价刺擦咱的心，感动咱的心。搁一摆甲咱家己讲，要起来，也实力价继续军对主，因为咱要征战。毋是过去的代志，是每一日的征战。咱来征战，搁再征战，直到主完全的应允实现伫咱的家庭，就是互死搁活，医病赶鬼，互青面的得着看见，互歹脚的得着搁行，互失丧的会当超找倒转来，互咱中间无一个失败的，无一个滑倒的，无一个受伤无人医治的。咱拢是伊的羊，是伊所疼，是举咱的实力价来军对主的，所以咱的光就照伫
家己厝内人也着照伫咱身躯边的兄弟姊妹，互咱的恩典白白得到，也白白分享遮所有的人。上帝互咱的恩典，嘛教育咱用，也教育咱分享互人。当你分享的时，你会当真实来体会到你所得到有偌济恩典。当你还要分享时，你就知影你有偌济恩典。当你若袂晓分享的时，你所得到的嘛是空空，因为你嘛毋知原来你有得到。主伊为着咱做活，也叫咱去将即个福音传互所有的人，互因因为即个福音也得到搁活。主互咱搁活，也叫咱去，互人因为伊的福音来搁活。咱同心来祈祷。主，阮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通过你搁我的活命，你来提醒阮，你怎样互阮搁活，阮会用安尼生命的改变甲见证，去传你的福音，互人搁活。主帮助阮，互阮夸口阮前的软弱，知因为明白你来得到改变，得到成长，得到新的活命。恳求你来。除去阮的见笑，除去阮的垃圾，除去阮家己的自尊，也除去阮家己的面子，独独互阮下放伫你面前，亲像你做囝照伫阮家己，阮也做世间的囝照伫世间，互世间来改变，互世间来换新，互世间来得到你福音的恩典，互世界诚做你的国，互你的国充满伫全地。你的公义甲怜悯显明伫阮所徛起的地面上，主，阮感谢你，因为阮嘛要拿阮的实力价来分对你，也恳求你用光继续来照阮头前路站，用你的手牵阮，互阮上近你，亲像细囝照近伊的爸母牵条伊的手，主，阮也要上近你，安安牵条你的手，求你来牵阮，阮也要起来。抓着你的手，跟对你，愿祈祷，感谢、恳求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。